像我栽培会比较选择低温一点的方式，然后让它慢慢生长，然后它的口感就会比较扎实。然后另一方面，它是一个更减速生产杏鲍菇的方式。听说你还没有三十岁就已经成为百大青农了。我爸爸在一次巡视库房的时候从高处摔下来，然后那时候脑伤非常严重，导致他之后都没办法继续工作。所以我那时候就决定说，我要接下这个农场。天真，我就去翻箱倒柜，想说我爸爸会不会留一些笔记，就发现完全没有。所以我就是刚开始一接手的时候，其实他杏鲍菇不管是形状、产量、品质都非常的差。我101分，我要多加一分。第一个，他很孝顺，而且人又长得帅，工作能力又好。